今天给大家带来的课程是微付费系列的第3节，被付费链接配合的营销活动和工具。那么首先我们要知道，为什么我们做微付费的时候需要搭配我们的活动和工具？因为微付费链接相对于强付费来说，它的直通车占比是比较少的，所以我们需要一定的活动流量或者工具流量的加持让我们的链接更好跑动，或者说做一个启动的一个过程。那么首先第一种搭配，就是说我们的营销工具的搭配，它可以在我们链接布局的时候就可以考虑进去，一般都是用我们的限时限量购叠加2张优惠券这样的一个双资源位，让我们的链接拿到一个不错的流量，它不怎么会断流，相对来说对比大促是更稳定一点的，也有一个限时限量购的促销氛围，还有个就是商品立减的，如果说折扣到位，也有个商品立减首先立减的横幅。第二种就是在我们微付费链接搭配一些玩法的时候，需要做一个链接的冷启动，那么首选肯定就是我们的7折100件的大促活动，它的 ID 是21365，它有个优势呢，就是不记录历史最低价，不管我们在这里用多低的价格跑出去的单，在别的活动都是不被记录的，它这个活动一报上去，最低就是我们需要有100件的库存，然后卖完才会生效。但是呢，它因为流量很大，所以说它的比价是比较严重的。当然，在我们满足这个活动报名要求的时候，它也会给到我们一个大促横幅的一个营销氛围。它的比价情况呢，分3种情况。第一种就是我们运气很不错，我们的链接在这个活动上还是一个盈利的状态。那么这个时候其实可以搭配我们高投产直通车，当你带它能够顺利的出很多单的话，那我们就可以一直在这个活动第1轮100件库存秒完了，我们就上第2轮，第3轮可以一直做。第二种情况呢，就是被比价比到了保本的状态，这个时候那我们就不能再去开直通车了，因为这个时候如果再开车就是亏本了，对不对？我们就只靠它这个活动的流量来做一个出单，如果效果不错的话，也是最好说可以做2轮的100件，就是出个200单，累积一下我们链接的权重，让它后续能更好的跑动。然后最关键的一点就是第3种了，第3种情况就是我们的链接在这个活动上被比价逼到了亏本的一个状态。那么亏本的状态，我们的极限大概就是出一单亏2块钱左右，这样我们出够100单，其实也就是一个200块钱的投资，对于我们做链接来说还是可以接受的。那么如果说在这个活动上比到了一个我们完全无法接受的价格，我们就可以把这个 S 颗粒的库存清零，那么被比价的这个 SKU 呢就不会显示出来了，它是个零库存的状态，大家一定要记住然后在冷启动时，我们还有一个活动，就是我们的2260年审秒杀，它是选用秒杀流量的，但是它没有人工审核那么严格，它是积攒的，并且也带着秒杀的横幅，那么它的比价也是偏严重一点的。如果说是盈利肯定是最好的，保本我们解释要控制我们的出单量，不要说出过太多的单，影响到后续链接的一个价格。如果也遇到了比价比到亏本的情况，我们可以在这个链接报名活动的时候，可以把那个被比到亏本亏到无法接受的 SKU 直接给它取消掉，那么这个 IKA 也不会显示出来。好，我们下一种就是当我们微付费链接的数据开始曝光，往下走有个下滑的趋势的时候，我们就可以报名一个首页推荐流量，它在我们营销活动里面的首页专区6个活动都是可以尝试去报名的。当然这个首页推荐我们要记得卡时效，因为它比到的价格也是非常低的，卡时效只要我们一口价报上去就是很简单的一个再来就是我们微付费搭配动销的时候，说到微付费，我们肯定是离不开动销这个词，因为可能我们微付费不能像强付费链接那么爆怎么一条链接出个几千单，出个大几百单是偏难一点的。那么这个时候我们一定要多上链接，假如说我们一条链接可能只出个5单，那我们上10条上20条不就有了50单100单吗？因为我们微付费投产都是偏高的，所以说一般情况下我们一出单即盈利，所以说需要搭配上我们的一个动销，让我们来在单量上形成一个突破。那么为什么我们会选择237呢？因为237它是一个很好维护的活动，它有大促流量，只要我们店铺的 DSR 满足平台要求，它是必定会出一个大促横幅的。它在比价的时候，我们只需要微一加点去点，也是能很轻松的搞定。那么说了这么多，我们在做低价的时候，为什么一定要去搭配一个营销活动？因为当我们链接是低价的时候，说明在这个平台上我们已经是具备了很大的一个价格优势，那么活动的本质就是靠我们的价格来拿去一个流量，我们巴不得跟别人一直比价，
因为我们的价格比它更低，更有优势。